甲骨释文第49集。这三字有一个共同的义名，螳螂集。金的意思是时夜，金是文音。咱即马看会到的文献，大部分是以周朝为主的文献，也就是文音为主。周朝讲文音，闽南语呢是甲骨文的母语，也就是比周朝搁较古早的商朝的语言，讲的是白音。如何证明这种理论呢？有史为证，当时的甲骨文衣冠南渡传入来闽南，甲骨先生会当用闽南语读出甲骨文的读音。若只读出一字是直隶，若只读出两字算是巧合。若读出100字以上呢，就会使开探出甲骨文和闽南语的规则关联性。甲骨文的发现研究是最近100年才有的，也无人有这种的学术研究。咱嘛免讲伤济的大声话，咱一字一字来看，看有影闽南语是甲骨文的母语无？甲骨文是流声字，字本身会发声哦。来看这字金的甲骨文，将集将紧。读音是两个正经音的音节，所以这字甲骨文的读音就是并集紧切读音紧。讲到紧，就是讲到是时夜，咱学的第一个甲骨文。这字还有另一个读音，将集将啉，音节就是并集啉切读紧。今嘛就是现在。写甲骨文的这两字，是时间性的短暂。较正确的讲法，今嘛应该是即时的意思。有人甲么的读音刷位读今嘛。今嘛是商朝甲骨文的读音，到了周朝，阁有无共的讲法，改做今仔日。即卖历史文化主流是为周朝传落来。传到咱即马学的国语普通话，其实是经过简化的，甚至是走精的汉语，你相信无？商朝是被消灭的朝代甲文化，毋是主流，是闽南语的祖先，你相信无？这字的甲骨文是鸟对落地，字会发声，所以这字读对下切读大。意思吉也、治也、倒也，鸟颠倒嘛，大底安尼写。治嘛有教的意思，教有教位的意思，嘛有对的意思，对是毋是对？安尼写。好教，教育部建议讲这字教的意思是抵达某个地点，这当然是乱用的建议啦。这字教有时声音做教，好教做感叹词用，好甲同人学乐安尼写，学乐是称赞，是阿谀加慰乐，是上古汉语的写法。中古汉语的学乐安尼写，这字是有一个假的行为，毋是用一个无意义的声符哦。读音吉，例句吉面窗。这字伫甲骨文会发声哦，下面的一环是失意，也是发音。读拄，读底，读低。向下的拄是这字，往上的拄，拄厝尾顶另外这字哦。无方向性的是另这字拄。底空是文音。文字是文化的底质，伫国语词典的解说根本基础等同这字伫。这字伫现代人可能真生分的用字，但是闽南语也伫讲和《诗经》同款的词句，这值得咱思考甲学习的。这字右，甲骨文画一个腰格，这个弧形是失意，也是发音。所以这字的白音读过，又过是你安尼写，
就免阁写教育部即种建议啊。文献无一定是对的，讲阮安尼写无适当，但是咱会使小可参考一下双向重复的过，阁上一层楼是层次提升的过。即个处将耳将正手杀敌之后，取敌人的耳叫做处。古早人的娶某是用抢的，车是抢来，有何为证？来看甲骨文，毋是女人用家己的手伫洗头鬃，是别人的手甲女奴鬃起来，所以车字边的用意，则定有负面的意思。文献无一定是对的，咱即马学写的字嘛，无一定是对的。分开的开，无应该安尼写，爱分开写才对，是吧？这两字文献竟然认为是同一字，只有甲骨释文提出解说。蔣是双手合起来的蔣，有恭敬的意思；开是强手二手啊，有摩擦不恭的意思。有安尼基本的认捌，咱就真好捌字。硬石头粉当然爱写分开的硬才对。写错字，莫怪咱找无字。即字爱照正字通写开字旁才对。意思是骹底伫地下摩擦，骹底就会结烂，等于结烂。即字为何读美？因为周朝雅言的高原文化，意思是样仔的美味。现代字是扬大约美，其实是用刀仔刣样仔才好食嘛。读音水是商朝甲骨文闽南语的读音，甲骨文话是随风的花蕊，就是水。头挽花蕊占为己有，是小小人的行为，是见笑的代志。见就是惭愧。说文解字讲是将面将见，见意声。中文读面有道理无？未见笑，三字是共义连词。笑甲骨文的意思是头挽的花蕊，到了金文变成以手刣样的珍馐。士就是细小，就是平民百姓。零食小食就是四修啊，等于四修啊。教育部的四修啊，你看会出来甲零食有半点毛线的牵连无？即字古文讲音字当粗，并无适当。即字应该读鲁，才有我字形的读音。粗鲁，咱台语定安尼讲。或者即字读弄，鹿仔着青惊，四界弄的弄。弄精车烧弄，另即字弄。撞入去是闯空门，嘛会使写做弄入去。公正的正是正的本意，本意是出征鬼头方国，读音正。若是代表交战当中，就是现在进行式。背音就是当。即字在将士将梵高，本意是低语的意思，所以在的背音读低或者读低。正在学台语，闽南语的背音就直接写做当地学台语。伫倒位就伫台湾。即字呢，意思是徛真久。读音拄例句，拄半步还毋走。我伫感冒，另一个加强语气的讲法，我伫咧感冒，伫咧就安尼写，免啥物地动词，嘛免啥物照用值日生的伫。即字伫等于另一字，意思子也，伫笃行不真也。你看，咱台语的接用词有真侪文献支持安尼的用意哦。只是咱较早无学着俚语，会晓讲台语的人爱负责甲学起来，继续传落去，好无？工作百款，如何找一个字来代表工作？
以3000年前的标准挖一个空，就是咧做空隙。这个空到了周朝的金文，变成读做动作性的工，做工就是这个工。一年365天是保持东夷文化的这个工哦。若是用周朝的工，会违反逻辑法咯。功课一词本是佛教用词，你若修到八地菩萨以上，就是无功用地，就免阁做功课啊。这个课什么意思？以言语叫人交出水果，将言将果嘛，例句课税。所以这个课毋是啥物打工仔该做的工课哦，是统治者得讲的话哦。言是心加口，是权势者得号令呀。厝和大风水无关系，是啥？是东夷文化用语，是厝伫一个鸡仔伫晒鱼煲仔，伫倒晒？伫屋青骹。所以厝毋只是房屋，包括生活的所在。有两种厝，一种是有住人的厝，阁有二级仔的边厝仔，另外起的各种厝，无住人的厝。厝甲厝有共义名，是一种编织架仔来晒鱼煲仔用的。鱼煲仔囥甲高厝嘛，安尼来的。所以这个室甲大风水无关系，甲日头嘛无关系。这个色中心失声，文献无一定是对的，你认同无？甲古释文安尼讲，室是指会使囥真久的鱼煲仔，室代表往日。鱼煲仔是会使囥真久爱珍惜的食物，所以色应该是中心中室。为井内底打水上来，毋是教育部乱写的送水啦。这字则是呛水的呛，商朝的甲骨文就有的字，咱还伫讲的字，东夷文化的用语，意思是甲济盐的卤水呛起来。车是形声字，其实汉字真少形声字，照车室爱写这个车。将木将西省，西的本意是鸟兽，加照做东西的西。西本意是鸟仔坐转去收的休息，意思鸟夜飞归夜，坐鸡坐玲珑，旺旺西，就写这个西。这个拖轻声拖，字形的意思是为稳状中抽出来。拖就是收装柜。这个拖将足将拖省，用骹牵引的意思，拖下牵拖安尼写。另这个拖将手将拖省，是用手牵引。拖窗仔门这个拖，拖铁门另这个拖哦，因为是为套伫顶悬拖落来。小补充这个错，谢老爷，白音读错，文音读摄，摄老的摄，或者是讲闪，错使嘛有人讲闪使。佮介绍一个嘛读错的字，安尼写：连线拔除也，错地毛的错，这字嘛会使读也，撒网也，撒波也，也鱼网仔也。切子，这个拍中声拍，将日将西是现代错字，本字是东夷文化的将日将裸，亲像呛水的呛嘛是将裸哦，毋是将鸭。这个拍轻声拍，则是将鸭，楷书体的拍就写毋对。另这个晒，甲物件拍打啦。有例字边，意思是甲物件拍好鲜艳俩。现代的字有真侪已经走精啊，声调咱嘛爱注意哦。中声拍变调是假声，
拍切，轻声拍变调是四声拍。字爱写对，就写对不起的这字对，对是文音，对是鼻音。闽南语毋是所有读音对的字拢写这字哦。这两字其实是完全无相干的两字，正平这字是取着手机的陷阱，引诱成功叫对，上当了叫对，对对两字就是对爱安尼写。倒平这字读鸟，目字边毋是目睭的意思，是基本上的网目。上面的字边意思是中指、指指捏着旗语在行旗，意思高招也。例句旗高一招。史册无人解说这字的字形原因，这两字煞变成通用，只有甲骨释文讲互你知哦。这字被比喻做定心火，是为周朝以后才开始的读音字。周朝的金文读拄或者读主，甲骨文读跳，就是跳的本字。这字就是菜，菜条啊，这字菜。一般台湾人厝内拢有菜公妈。高无一定指武器哦，这字早的高字边是高的意思，头下骹上插伫涂骹的拢叫栽，颠倒头栽这字栽。第10集咱阁有介绍几个高字边的字。这集讲到这，感谢你的收看。阁补充一下，我会伫说明栏标注时间点的段落，也就是每一个出现的时间点，你只要点一下，就会直接跳到解说这字的段落。希望安尼对你的学习查阅有所帮助。左上角阁会标示这字原本伫甲骨释文的第几集有出现过，详细会使去参考。也有几字是新补充的，嘛有标注伫遮，有需要的人会使参考一下。咱再会。